日本真的是丧尽天良，原来糖尿病根本不是什么不治之症，只不过是我们所使用的方子不对。今天我要告诉大家一个天大的好消息，如果我不说，你还会继续到处找。法子不但钱花了还没效果，而且还会一直被病痛折磨，甚至一不小心命都没了，一辈子蒙在鼓里。其实早在抗日时期之前，我国就研究发现了治疗糖尿病的配方，而且是能够做到彻底根除的效果。只不过在后来日本入侵时抢走了，然后一直藏于日本博物馆内。如今这个方子终于问世，并且传回我国。根据上面详细记载，只需每天早晚泡一杯这个胖大海罗汉果菊花茶，坚持喝2个月，糖尿病自然就消失了，头也不昏了，就连看东西都比以前清晰了很多。后来我专门研究过这个胖大海罗汉果菊花茶，它简直就是身体的净化器。坚持每天喝2杯，1个星期以后，你就会发现不用忌口的感觉就是这么爽。不管你被糖尿病折磨了多少年，7天之后你就会后悔为什么没有早点遇到它。经过中国国家医学研究院的报道，糖尿病大多是身体塑料管道糖原过高堵塞了，而这款胖大海罗汉果菊花茶可以帮助身体清理血管垃圾，平衡血糖，降低血脂。血糖6以上，你就每天泡1杯；血糖10以上，你就每天喝2杯。连天7天，你的血管要多干净就有多干净。手麻脚痛、疲乏无力、没有精神、尿频尿急，不用四处求人，也不用民间偏方，更不需要忌口戒酒，不用受苦，也不用你花大价钱。现在通过本条视频下单的都是享有优惠的官方正品，买回去以后有任何不满意的，你都可以随时退回来，不用您花1分钱。福利可不是天天都有的，赶上这次做活动这么划算，可千万别错过了。大家赶紧点开小黄车看看。如果你一天抽半包，建议你每天把它当茶喝。很多人都知道，多喝胖大海和罗汉果是特别好的，一杯下去，这里润润的很舒服。我们精选云南的高山胖大海，独特的地理环境造就了它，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大量微量元素，再搭配罗汉果、菊花等花草烘干制成，打开就能闻到浓浓的花草香味。直接用开水冲泡就行了，入口清润香甜，营养又健康，一盒就有10包。现在拍3盒还送1盒，尤其是总爱抽2口的，一定要多囤点。2013年，一个神奇农产品突然爆出，全国因脑梗死亡人数巨降50%，甚至有些患者的脑梗问题被彻底根除。而这个方子还有80%的人不知道，原来这个方子早在5000年前的古籍中就有记载，罗汉果胖大海茶具有治疗脑梗的效果。你只需要每天喝1杯罗汉果胖大海茶泡的水，上个厕所就能把脏东西排得干干净净。它生长于南方地区，含有大量的聚元酸蛋白酶，这些活性成分都是身体喜欢的。不管你的脑梗问题多严重，只用花个几十块钱就会给你意想不到的效果。估计会有很多人会质疑，这真的管用吗？你们大可放心，现在的德国人已经帮你们验证过了。15年，美国前国务卿就因为脑梗导致下半身站不起来，他坚持喝了2个月罗汉果胖大海泡的水，也奇迹般的站了起来。而就在今年年初，这个古方经中科院医学所改良，推出了这款罗汉果胖大海茶。无论你多少岁，无论你血管堵塞多长时间，只要坚持每天喝上1杯这个罗汉果胖大海茶，7天后你就会后悔为什么没有早点发现。通过本视频链接购买的都是中科院医药所的官方正品，购买后如果有任何不满意，你可以随时退货，无需承担任何费用，务必尝试点击下方立即购买，即可享受全国范围内的免费配送。很神奇的是，这个罗汉果胖大海茶还可以美容养颜，40-50岁的中年人喝了会对皮肤越来越好，多了都看不出这是40-50岁的人。我也在这向大家保证，买回去的一定像视频里的一样，大人小孩都喝。
可以喝，现在和农户谈好了，开一发150包，链接挂在左下角的小黄车，现在点击下方查看详情即可购买。